一大口气呀，就跟吹气球一样。一阵大风猛地刮了起来，风刮得人站不住，飞沙走石，就是沙子和小石头到处乱飞，简直就像刮起了一阵飓风 Hurricane。 门外的武士一个个被吹得东倒西歪，就连大街上的行人也都睁不开双眼，纷纷找地方躲风去了。整个大街立刻全空了。